我们在生活中一定要注意五蕴的问题，注意妄想、杂质的问题。如此，我们才能够了解真正禅的因子。什么是围城？什么是经卷？什么是烦恼的妄想杂质？是谁在提供燃烧的这些心火？要如何去点亮这一根亘古宝烛？要如何点亮那一盏永不熄灭的灯火？要以怎么样的念力、神力来破尘出经卷？要如是思维，才能释放出我们三千大千世界，量同虚空那么高的智慧。我们有八识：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。第七莫那识，第八阿赖耶识，六根、六尘和六识合成十八界。五蕴就是和六根、六尘、八识做连结，所以你要清楚五蕴是什么东西。五蕴跟禅刚好是对立的呀。五蕴的这个蕴是连结、相应、聚集，禅是相应、连结、解脱，两者只有后面不一样。五蕴就是将我们的六根、六尘、六识这十八界的每一界连结在一起，让我们没有办法解开它，因为我们是靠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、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生活。禅是要我们把智慧打开，把这个心光打亮。禅所连结的是这个蕴，跟禅都是一种相应，一种连结，只是蕴到最后是聚集一切的烦恼，而禅到最后的连结是解脱。其实在生活的过程中所启动的心念，不是跟五蕴结合，就是跟禅结合。假如一直跟五蕴连结，我们的生活就会忧疑、懒惰、委屈、苦恼。反之，假使跟禅连结，我们的生活就会比较良善、自在、轻松、喜乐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只要你不跟禅连结，就一定跟五蕴连结。只要不跟五蕴连结，就可以跟禅连结。我们会经常在六识、
六尘、六根、十八界里打转。元音就是跟五蕴相应。色就是声色，受就是感受。我们经常被自己的喜怒哀乐所引导，想我们经常被妄想妄念主宰，因此过度的忧虑、过度的思虑、过度的疑心、过度的妄想，这都是我们的想蕴。行就是我们的心心念念在行走，念头在善与不善业之间打转。走在善的念头时叫德行，走在不善的念头时则叫造业。进入世的时候，我们内里还有一个另外的主宰叫我执，这个主宰是一个烦恼妄想根深蒂固的我执之建立。其实我们内在里面有一个真正的主人翁，这个主人翁就是真如心，真如也就是如来。真如经常在缠，他经常被缠住，所以就经常失去功能，而给了另外这个叫做我执的主宰的知见力所主导。